我们走到机器后面，然后这边有3颗保险丝，我们3颗都打开来检查一下。你看一下，它有一个凹槽小一字，来轻轻的涂了，轻轻的就好了，轻轻的压下去，逆时针转，它就打开了。它会弹出来，弹出来之后，我们把它拿出来检查一下。检查标准就是看它里面的芯有没有烧掉，安尼。对，安尼检查，3颗都要检查看看。对，锁上去的时候，没有，我们把它放回去，它里面有个弹簧，放好，放好之后，我们把它回装，轻轻的先放回去，放回去之后一样。这个凹槽涂了，轻轻的涂就好了，然后稍微先轻压，找它可以进去的角度 ，OK， 它会有扣一声，然后它可以这样向下压，这样才是正常的。轻轻压，不要大力压，它会破掉。轻压，顺时针转 ，OK， 这样就转好了。